老师呢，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台湾师范大学台湾语文学系博士班的潘维新。那今天很感谢，就是可以来这边发表。那我昨天也是无聊，我印象中我好像有参加过这个研讨会，那我也是无聊查了一下，我上次来这边发表是2009年，然后现在是2019年。时间过得很快，所以最近我一直在督促自己，就是赶快毕业。然后我来这里还看到，就是台下有我博士班同学弘毅耶，弘毅他现在是博士后研究嘛，我博士后研究。好，同学都已经毕业进入到另外一个阶段的话，那就是我也要赶快努力加油。好，那今天呢要跟大家报告的题目是日治初期台语假名符号的抉择。那我是以那个丰山堂，就是渡边雅。跟兼宗以雄的论争为例，好，那当时呢，一开始那个1895年日本统治台湾之后呢，一开始他们带来很多的那个通译，但是呢，他们带来的通译是会清国话的通译，所以来到这边，因为他们一直以为就是台湾是讲清国话，然后来到这里了之后呢，才发现说，不对，台湾人是讲台语，那北通这样怎么办？所以一开始他们的翻译是用复通译，复数的复，就是找一个日本人，他是通译，他会讲清国话，再找一个台湾人，他是会讲台语又会讲清国话的，这样子透过中间清国话就是北京官话，透过北京官话做中间的语言，然后下去做翻译这样。所以呢，他们日本人来到台湾之后就发现说，这样子其实很麻烦，因为你只要透过中间的转译，第一个效率差，第二个语义上面一定会有就是没有办法是完全转达的。所以呢，当时伊泽修来到台湾之后，他们呢就开始呢开发了那个台语假名拼音，也就是刚刚前面杨同学他有一张图有没有？那宝甲，那汉字旁边不是有那个卡纳假名，黑的时代那个就是台语的卡纳。好，那台语假名的拼音有分成3个阶段。好，那分3个阶段是指它有第一套、第二套、第3套，它一直都不停的在改良。好，第一套呢是1895年这一个台湾15音级字母表附8声符号，这草创阶段。然后第一套一直到台湾15音级字母详解定案，好，这个是第一套。那接着第二套跟第3套呢，分别第二套是台湾首次出现是在订正台湾15音字母详解，这在1901年出现，所以1901年的3月，第二套就出现。那第3套就是小川尚义，他在1931年所编的台日大词典。台日大词典一出现，那就标志着第3套已经完成。那小川尚义修订的这第3套，在那个台语卡纳那个语音的那个怎么讲？有卡纳瑞那个拼那个台语已经算是非常完整，前面的2套其实都有一些缺点。那今天呢，我的界定范围我就是要讨论这个1896年第一套台湾15音字母详解这个部分，以这个为范畴。这样，那我的问题意识就是在这个第一套，我把它简称台湾详解好了。台湾详解，也就是1896年到1901年这5年的期间，既然它是官方奉为规定的拼音准则，那么民间对这个拼音它的接受状况如何？再来第2个部分，其实呢，我们呢在台语文的研究里面呢，其实都有提到，那个台湾话文运动是1930年之后陆续开始。其实呢，大家要知道，在1930年之前呢，李本郎他就已经对这个台语文如何写、如何表记，他就已经有了很多的讨论了。好，那我就是把时间1930年再往前推。今天呢，我的范畴界定在1900年。1900年到1901年就9月到1月，好，有2个人，一个就是日本人丰山堂，然后他就是渡边雅，好，然后以及那个道江就是那个兼松李雄，他们在土语重制里面呢，他们去讨论了有关台语拼音表记的这个论战。好，那一样有论战的话，就会去讨论它的起因为何，那么他们2个人对拼音表记的看法为何？那在这边呢，就是我这个 PPT 上面没有写，但是我跟大家就是大概简单介绍一下这个前人的研究呢，是我介绍2篇，一篇是由那个李尚林老师，就是我的硕士的指导老师，好，他在他的那个就是论文里面呢，其实他那时候就已经点出了，在1930年代之前，日本人对于这个台语拼音表记呢，就已经有提出
出了一套的那个看法。好，那再来呢，第二个呢是黄欣怡老师呢，他的这一篇日治时期通译监长笔试与台语表记法的关系，他是透过那个一个文官的考试，通译监长笔试，然后去讨论，因为考试就牵涉到你在考试的时候要怎么样去写台语，那这个时候大家就会讨论说，那我台语应该要怎么表记，我才可以让这个考试的笔试办法越来越进步。好，那这2篇的研究呢，对我来讲就是帮助蛮大的，就是对我日后的这个研究呢，其实在台语表记这部分呢，可以有更深入的这个结构上的看法。好，那首先跟大家介绍台湾实务音，就1986年这一本《台湾详解的假名拼音》这一本拼音吼，这基本册你刚提出来吼，你刚开始翻的时候，你真正看不伊在写啥，因为它是一个汉字的那种汉字拼音，汉字的韵图。好，那我就把它就是整理成这样，就是把它整理成就是以那个子音，这个是声母啦。子音的部分，那你不能它就是用那个 kana 下去作为子音，然后再去拼母音 r e u a e o， 这样拼母音。那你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呢，是整理出来的声母符号。那它如果你去看那一本图的话，它不会有告诉你说什么是声母，什么是韵母，它不会告诉你，它只会出现汉字，然后举个例这样子。好，这个，然后呢，这个是韵母，就是母音的那个基本的符号这样子。那因为时间的关系，我这边就不再多做解释哈。好，那我的论点我的问题意识就在于说，刚刚的那一套，那民间的接受度怎么样？那民间的接受度，我们要从哪边去观察呢？最简单的方式就是要从当时的语学教材里面去做观察。好，那个我刚刚有一直在强调，台湾详解的它的音韵图呢，你一开始翻是看不懂，我看无，日本人伊要学台语，伊去看迄本，伊同款嘛是看无。好，那看不懂怎么办？就有一些语学专家呢，当时他们就专门出一些那个语学教材、文法绘画书。好，就是因为这个样子，所以那个绘画书啊、语学教材才会一直出，因为里面会有文法告诉你什么是韵母，什么是声母。好，然后文法规则下标是相密哈，然后你才可以名副其实的去透过这一个假名去作为工具去学到台语。好，那所以呢，从语学教材里面呢，其实你就可以看到这些专家他们在解释这一套在使用这一套拼音的时候，到底状况是怎么样？那根据我的研究啊，就是攸关学习者能够发音正确的要素，比如说声调啊，好上口的那个送气的符号，还有一些新造假名，对，还有一些就是它那个刚刚忘了点出来，就是它前面有那个我用那个灰色框起来，这个就是日本的那个 kana 里面原本没有的，那日本人为了要去符合台语拼音，又做出那个新造假名哈。那在这一些当时的语学教材来看，其实他们的标准并无一致，就有的人会用，有的人不会用。那一开始我去看的时候，我觉得那会不会是当时那个出版印刷的技术不太好，所以有的东西印不出来，有的印得出来。可是你会发现，小野西周就是语院的那个执掌的主事，他那时候有提到台湾土语重资，他初期创刊，土语重资他就是标准的义勇台语并要有他那，他说当时还没有人投稿，然后由这3个人轮流执笔写稿，那这3个人呢，就是渡边雅，就刚刚那个凤山堂林九山跟山房之助日台语绘画的作者山房之助。好，那因为当时发音符号不一致，其实已经有了，但是呢，他们好像接受度也不是那么高，所以呢，以至于呢，记音方法都非常的不完整，确实真的不完整。该要送气点送气符号的没有点，然后声调也没有。学台语如果没有声调，你也勾没出来。就整个就像你们 ㄅ， 如果我只写 ㄅ， 然后没有标1、2、3、4音的话，你台语这边那2基本无法度，好，那就当时的状况就是安尼。好，那然后呢，我又去找了一本《台湾土语入门》，这一本很早，1900年吧，对，1900年。那我们来看一下台湾土语日本的表记，比如说在，
好，这个字它会写成猪 i e 哉，好，但是台湾详解就是官方的拼音系统应该是哉，好，就是好。当时呢，我的意思是要跟大家说呢，大概呢就是用自己的一套理想想象中的拼音，只要我可以拼得出接近的台语，安内的课啊，好，我的意思是那个安内讲的够，时间有限。好，那另外一方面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人就是菅松影雄，他有出一本叫《台湾语发音学》，1900年，以及他出的唯一的一个杂志叫做《台湾沟台湾语》，1901年出版的。那他这一套就更绝了，他呢是支持罗马拼音的，所以他这一套假名拼音呢是完全从罗马拼音把它复制转换成卡纳假名拼音的，根本也没有在理那个就是总督府的那一套，没有在理总督府的那一套。那这个就大家就是有兴趣可以再自己看我的论文这样。然后所以呢，最后的结论呢，就是说，当时呢，官方主责的拼音系统其实没有产生普遍化的影响力。如何用假名表记，显然已经沦为个人意识的表述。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想象，反正我只要拼出来，可以大概念得出那个台语的发音，念得会使啊，好，那所以呢，变成一套假名各自表述的那个特殊现象。好，那再来呢，如何表记这个部分呢？就是我要去开始谈。既然民间那边对于这一套就是没有办法普遍化，那么他们到底的想法是怎么样？那在台湾土语重置呢，1900年有一个丰山堂，他写了一篇叫《他山石》。那道江呢，他就是菅松影雄，他就被批评了，不开心，所以他就回应了。他就回应说，那个笑丰山堂他山石记事这样，他们的论争的焦点呢，就是在于关于台语的表记法的问题。好，那这个呢，我这边简单带过。渡边我看到这2篇文章，我真的就第一个感想就是很像我们现在就是网络的酸言酸语，里面有很大篇都是就是酸来酸去。那他们怎么酸呢？渡边就说啊，你菅松你用罗马字，那你抛弃传统的那个15音，那你就是忽视台语发音的根源。然后呢，再来，菅松还主张罗马字的设计完全能够拼写台语的发音，而且注记的那个发音，跟台湾人讲台湾话完全一模一样这样子。那渡边就觉得说，你罗马字还是有缺点，没有办法完全的记忆。确实，泉州音呢，台语的那个表记法是没有办法去记录，一直到1930年台日大词典才有另外再出现的拼音，才能够去记那个特殊的强调。好，他讲的这是确实的。好，再来呢，渡边就主张说拼音法不应该要有优劣之分然后去驳斥说菅松主张罗马字是最好的方法。好，然后再来呢，这第4个就很酸，他说批评就是菅松影雄的台湾语发音学这一个呢，推荐序占了全书的2/3。然后怎么会有人输，然后推荐序占2/3，然后真正的内文只有1/3，就觉得不妥当。好，那菅松呢也不开心了，他就又写了一篇文章去回应渡边嘛，他就说，你说我抛弃传统的15音，那么你采用日语的50音，是不是也抛弃了所谓的汉字的传统15音？好，那就是姑且比不过的意思啦。好，然后再来就是菅松也澄清说，他没有强调罗马字绝对实用性，谁喜欢用什么，用起来最便利，那你就去用什么。好，最后呢一样就也是很酸，他说推荐序文啊，对有热情的来讲啊，读起来也很有旨趣，你怎么可以说我的推荐序文是毫无用途呢？好，这个是他们酸的内容，但是最重要的呢，我是要去看说，那菅松影雄，他其实一开始呢，他提出这个罗马字，其实你可以看得出啊，他一开始是出于他学习那个传统15母音音体那个汉字的苦闷经验，所以他就批评说，总督法这一套不好用，因为就都是汉字组成的复杂音韵图，如果没有像我刚刚那样子整理表格给大家看，根本你很起来就看不，所以他才会去支持罗马拼音。所以呢，其实菅松影雄他的态度呢，一直拿。他只要他出版了这一本那个台湾语发音学，其实就表示了他是对官方假名系统以及汉字的否定。假名系统不好，汉字也不好，最好的就是罗马拼音，而且我还用我的罗马拼音转换了一套属于我罗马拼音的假名，大家可以用。
那渡边雅呢，它很明显，你去看它的那个资料，你会发现说，它会强调总督府的假名符号设计区别性虽然不够强，但是呢，学习者依旧能够用后天的练习弥补先天设计的缺失。所以呢，其实你会发现他们在里面酸言酸语呢，就是一个是支持那个反对官方系统，另外一个呢就是呢，你反对官方系统，所以我也反对你的这样的意思，就是渡边雅就是去对菅松否定官方准则的一种反动，甚至包含菅松创造了一套脱离台湾详解式轨道假名的一种反动。老师，我没给什么？好，然后最后呢，结尾就是再从那个他们的文章他们的论战里面呢，我再稍稍的整理一下渡边雅的台语数学主张。他虽然呢支持呢，他虽然是力挺这个总督府的假名呢，但是他也说有些人力挺总督府的假名，直接喊口号说要废除汉字。那渡边雅就说汉字绝对不能够废除，它有存在的必要性。第一个，我们日本人跟台湾都是汉字文化圈，所以呢，我们对汉字熟悉的状况之下呢，其实呢，汉字可以作为一个那个中介的文字，不应该废除。再来第二个，日语和台语的发音都有对应的相似性。我在这边举例啊，譬如说汉字的山水啊，日语念成山，所以台语的文言音两个山，所以不仅发音相同，你会看到它的日 kana 假名的写法也大同小异，只有一个两个，可能4个里面就差不多啦哈。他就说，那如果是发音跟假名记法都差不多类似的话，那汉字更不应该废除，我们应该要 kana 跟汉字都要并立。好，那就是结论呢，就是关于这个，我今天就是粗浅的谈。那以后呢，就是针对这个，特别是针对渡边雅的部分呢，因为他还有去落实他的台语文的那个书写主张，他还有去写台语小说。那这个呢，这个部分呢，就是我未来去深入研究的这个部分。今天我的报告到这边结束，谢谢大家。大家好哈，真感恩今日有机会会使来遮看这篇文章哦，我看咧真趣味啊我来有人听无？来听不懂啊？好，那我就这个转换一下哈，这篇文章呢非常的有趣了哈。那这个题目是以假名符号的这个抉择哈。那我自己本身呢就是再去复习一下，昨天也无聊一下，上网查看了一下资料哈。那其实这个15音啊，就是刚刚那个台湾详解那个，它中央研究院有，那但是那个还要密码哈所以其实我比较希望说你在写这个文章的时候，你是不是可以把它原本它标示的那个有个样板放个1、2个上去也好，那这样子读者会比较知道你想要阐述的，对，就是它本身那个文本本身的这个样子哈。那第二个就是说，我先从这个整篇的这个论述的方式稍微讲一下，就是说你一开始呢是在讲假名哈，那假名的部分呢就是一套假名各自表述，这个是应该是你的重点这个部分。可是不知道为什么后面就突然间又跳到那个汉字的那个部分去了。那我觉得这中间的连结性，还有你的资料太少。那尤其是比如说在第4页的时候，像你在这边推测说，三房支柱哈，那它这个基本上就是他们是标得很乱。然后这个在讲说，那比如说像这个也是一个推测，就是推测是由编辑群协助来做的。那可是编辑群的话，三房支柱它也是在编辑群里面的哈。那所以这个又这个是不是有是编辑群的关系，还是教导的关系哈？我觉得这个推测或许也需要在一些东西再出来补助一下。那我大概要简单讲一下，就是说。事实上，像我们从这个语言学习的角度来看哈，那你列出来这几本呢，他们有各自不同的特色。那其实现在在日本出版的台语学习书里面，也可以看到同样的问题。好，那不只是就是所谓，因为你有一个很重要的 keyword， 应该是官方跟民间的问题，你是要点出这一点嘛？哈，那个渡边雅它代表官方，那卡内马兹菅雄它是代表民间。那可能这部分你要点出的话，是不是有包括说他们主要的问题哈？那我简单的说，就是台语，当然大家知道说所谓的声母跟韵母的这个部分。那
比如说那个我先简单介绍一下，因为它前面有所谓的子音，还有那它有2套，所谓民间跟官方哪里不一样？最主要就是说，它是把这个声母跟韵母分开，还是把这个声母跟介音的，比如说卡 k 哭 k 抠这种词汇，它本身就含了这个介音跟母音在这里面。它这个母音有没有把它包含进去？应该是它表记上一个最重要的问题。那我们大概也比如说台湾的15音，可能各位不知道有没有听过了哈啊，基本上就是用汉字六 b 九起的哈阿婆他今日时，好像这样子就是把它的声母找出来了嘛哈。那所以如果用汉字来写法的话，基本上就是取它的声母的这个部分嘛哈。那在日本人学习台语呢，最大的问题就是说送气不送气，这个是日文没有的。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好，这3个鼻音呢，这个日本人没有办法区辨，所以我们会发现说在这几套里面，基本上都是在解决这2个问题，送气跟不送气，还有它这个是不是鼻音的这个问题。那我们也发现到就是说，基本上送气不送气都是用这种点点。不管是下标，那或者是在尖雄那边是用上标的这个问题来处理的哈。那所以我想说，你在这边推论说，这个是第4到5页这边你说，他们是不是只是拼音上的这个问题？我在想说，刚开始初学，因为才刚来1年，然后来书写这一套，那包括你在这边列出来了，就是说它这个主要的这个问题哈。那比如说这个这2个以后呢，它会在这个台日大词典之后，它有改写嘛哈。那我们说，比如说日本，它同样都是这3个哈，这3个一拢起下这个这个鼻音啊哈。但事实上，他们在日文的发音里面的确还是有区别。比如说这个按来安，它虽然是安，但是它会读成按，因为同化的关系，simulation 的这个关系如果是这个吗，它本身就会读成那所以这个感，它本身就还是会读成那基本上他们有这样的概念之后，所以这是为什么这个之后会写成然后这个会写成的这样的一个关系。这小川上义，它其实在他的那一本就是台日大词典里面就有提到说，过去日本人学习台语的混乱是这个的关系，那所以他为了解决这个问题，他重新来改写这个部分嘛哈。那所以我在想说，你在分析文章的时候，你是不是可能也要把这个地方稍微点出来，让人家知道说，它其实不是说我讲有多么的混乱啦哈。那可能是对台湾来说，我们看会觉得很混乱，可是对他们来说其实很简单，只是解决这2个问题而已，只是在标记上的概念的不一样是在什么地方。那比如说我简单的说好了，像这个1897年出版的这个台语土语入门了哈，它基本上这个在，它只有用它的这个声母的音，它的母音它就不用了。好，那相对的那个接中式，好，它这个它也是用它的声母的音，比如说你看它的 P， 它只用它的这声母的音，它这个韵母就不用，它后面韵母就是按照罗马字写上去，就这2点反而是比较一致的同样是你刚刚看的那个，它是官方编的。那所以这个其实在对于刚开始书写的人，它是或许是一个很好采行的方式不过接送式它是比较有系统的，就是把它的这个一般来说假名作为因素，不只是因素，它还根据后接的母音不一样去做这个 I 为 O 的这个变化那最后我要补充一个，就是说你的这个对不起，我找一下是在哪页好，我看我找的比较快。一般来说呢，在这个台语的这个的这个地方那像这个泉州腔或者是在北边跟南边不一样。那我们都知道，本来早先是6母音，然后那从这个低的到高的，那在这边我是想有一点就是说顺便想请教你，就是说为什么你这边是用这个就是用罗马拼音那应该是不是？对不起，这个乱码，
是这个是不是应该要用IPA？这样你比较不会去跟现在，因为现在我们看到这个 O 点点，会觉得它就是 O 的音，然后看到这个一个圈圈就是 O， 就会认为它是的音。这个是在南部腔，那还有受到，比如说根据这个 O 会变成根据董宗师还有那个那个张平生，然后他们研究都已经都证实了嘛，那所以如果说你如果不用 IPA 的话，我觉得可能会造成一些困扰。好，那拍谁？他等一下，等一下。谢谢陈老师的分享。语学的那个专家啦，所以就是其实我的研究一直都是在就是文学跟语言法的中间，所以呢，我对这个语言学的研究呢，就显得没有这么的专业。那今天呢，就是很高兴可以来到这边，然后就是其实就是那个陈老师的专业，然后可以补足我我的那个就是不足的地方。那我觉得我刚刚觉得老师讲的就是论点，就是都对我们有帮助，很中肯。那会后再多跟老师就是请教这样。那老师刚刚问说那个我是用就是刚标注我是用那个罗马字，好，教会罗马字北为例，那种不用 IPA。那其实我一开始在写的时候我是用 IPA， 然后后来我想说，我的论文的话，既然要强调兼宗那个罗马字，好，然后所以我想说，那不然我就把它一律一致用那个就是北为例下去做标示这样。那刚听了老师的意见，我还是再把它就是改回去 IPA 这样子，就是应该不管是用哪一个拼音符号的系统的话，但是 IPA 都是有一个那个就是根据的指标，这样确实是比较好的。那以上是就是我的回复。那在这边就是我做这个研究哈，因为头段我有讲到台语大书灯，老师嘛有讲到台语大书灯吼，在这边我要跟大家介绍，就是你若对这个台语的研究，譬如讲你若有想要看台语大书灯，因为它这个真的是日本人研究就是台语假名拼音是非常指标性的这个词典哈。那现在有线上版的，你就不用再去图书馆去真的把台语大书灯把它调出来。那线上版的话，其实那个现在台下的那个林俊友老师哈，他就是之前他就做一个 case， 应该是在老师2005年的开始啊哈，2005年老师就一个一个就是请工读生把台语大书灯一页一页的扫描。你若讲你自己要去找那个专本的台语大书灯，比如泉州 Q 甲那个漳州 Q， 你是必须是你要自己去翻，它页数是不一样。老师的线上系统的话，你只要 key 进去，伊拢甲。他就把，比如说“过”这个字哈，你要查过，伊的泉州 Q 以上、漳州 Q 以上，老师都改 Q 这会，你只要 key 汉字进去，里面的资料老师都已经帮你排好了。好，那这个资料库在哪里呢？线上资料库在哪里呢？各位听清楚喽，在台语新闻台，你就打台语新闻啊，台语新闻台，好，或者是大家会后俊友老师伊拄仔好伊昨为美国回来，他真的很难得出现在台湾。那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也可以跟老师请教这样以上是我的回应，感谢老师。好，我们现在开放提问。到底是哪一种应该是以汉字应该是以汉字跟假名吧？你说以日本人来讲嘛？对日本人来说。日本人来讲的话，我们现在看到的资料，大部分我当然不会看到 IPA， 我看到的话，他们就是假名跟那个北为例两个部分这样子，对。那他们讲话互相可以理解。要互相理解的话是首先就是这一个人他对 Kana 的拼音熟悉之外，那么他还要有学过北为例系统，他才能够互通。那如果你有一般的那个通译官来讲的话，他们就是学 Kana， 就是学那个 Kana 这样子。那一般的通译官，它其实主要是以绘画为基础，所以就是这种文法的结构性对他们讲相对不重要。我只要学，然后我也要讲，我也要教台湾人讲话安尼就好啊。所以在这个就是这个字母上面的话，其实他们并没有这样的强调，对。所以刚刚就是像刚刚我讲那个通译监长笔试的部分，也就是为什么通译监长笔试，甚至到最后有人去批评说，连出考题的那个考试官
他写的那个写的卡纳都有错，拼的台语都有错的原因就在那，你可以看到当时就是其实整个的状况，当然有专业的，那也有就是很多都是只是可能会讲，但是在拼写的部分的话，是没有办法落实的。